凤九是被饿醒的，他这一觉伴着白檀味，一算100余年睡过最安心的几时辰，然时间不长，是以消耗未尽，醒后四体格外的乏。他俯睁开眼，见一具白玉有瑕的胸膛半敞于颈背之下，并垂挂皎皎银丝，当即愣了愣，向上偷瞄，凹陷的锁骨红痕醒目，映照颈侧3两齿印，定出自哪只牙寇甚利的小狐狸。望着此等旖旎杰作，罪魁祸首即坦诚红了脸，一厢确信适才种种非是幻梦，另一厢尤为满足，连困扰他梦境的恶感亦消去太半。小狐狸沾沾一会，待要开口，却是自己也未料的嘶哑：“几时了？”他发觉腰际扣入宽大的手，紧跟一声：“入夜不久。”你累得紧，继续睡。这般沉吟，恍如滚滚洪流运至他耳间，化开浓浓的情。凤九有些醺醺然，贪恋地拱着狐狸脑袋。可贪恋归贪恋，他到底是饿了，深吸一口气，都似嗅见饭香。小狐狸不得不狠心撕离那尊神，尝试正起身，失败，再试，失败，反复了几次，最终借肘臂的力量，方艰难攻至某个角度，然后嗷的一嗓子。他的腰怎么？凤九知觉被折成一段一段，不过使了半分力，背部却似报废一样，动辄又酸又痛。这下嚎的帝君也凑过来，忙不迭揉捏他纤纤的腰肢，道：“都说你累极，还这般不乖。继父儿话里不乏调笑，莫非是等不及次日要做那紫薯饼？”对方当即不干了：“这和紫薯饼有半叶子关系？且自己累死累活，究竟拜谁所赐？”小狐狸咬牙瞪去一眼，忽对上尊神略错愕的神。很快，那愕然见透出些蔫坏，偏生他好奇，循着目光低头，只一眼便羞得要冒烟。原来他几番挣扎，薄薄的锦被经不住滑落，露出前半身子。小狐狸弱弱一扫，任命于上面已无甚好地方，随处一串暧昧的痕迹，本白皙的肤肉筋姹紫嫣红绽变，昭示二人此前乃何等放纵。相比之下，自己折腾帝君的那点伎俩委实儿戏。凤九大概是骚，又大概是怒，兴许二者尽有，促成一张红艳艳的脸。而帝君竟似笑了，激得他忍无可忍垂过去，莫听其闷哼道：“轻点。”凤九怔住，这一拳几乎未失力道，即便失了，依东华帝君的身子骨也无关痛痒。他没想到反应这般大，登时贴上去：“怎么了？哪里不舒服？”帝君任他摆布，哼唧欲裂。凤九凭借跑偏的天赋，捋清脑中一团乱麻。他联想其数百年伤重，又寻摸林林总总的疤痕，眼角直烫。他哽咽道：“折颜狐，我说你睡醒便大好，可都睡了近1000年，还是这般痛。若非当年伤至仙缘，欲说眸间欲泛水光。美人落泪，我见犹怜。”凤九遂被揽进扑鼻的白檀香中，脑袋顶着尊神的下巴壳，听他叹道：“睡了这些年，星光结界里的伤却已大好，无非是本君叫玉姬提前醒过来，体内郁了些气罢。”凤九想起意乱情迷时，他口口声声的想见你，以为沉睡都不老实，抽了抽鼻子：“我去找老凤凰。”东华帝君拂去他的泪，柔声道：“小白，这不打紧。你惯会说这些好听的，什么就不打紧？倘若当真不打紧，你便是骗我。”凤九把人推开，忍痛撑至他面前，忽想起什么，不对，先前哄他要他时，断不见体力有差，遂又一拳：“你果然骗我！”这回帝君脸色微变，比方才装得更煞有其事。他还欲怨，却看其避过心口。东华道：“现在是真的痛了。”那拳头不偏不倚，挨在他心事。凤九意识到，或许内伤并外伤仍可调养，弯曲的半颗心怎说长就长回来。他瞧着被帝君遮掩的暗淡刀伤，动也不是，不动也不是，只觉呼吸要停了。小狐狸颤颤巍巍抵住他肩膀，不甚在乎，抱着背后青青紫紫的吻痕。尊神捞带紧被将其拂去，知他确然很难过。因他怜惜的动作，凤九那积存近1000年的情愫遂如溃闸的堤坝，再收不住。你一直是这样，不愿把话讲清楚。良久，他埋头道：“先是大昏与姬恒，再是秋水毒、妙意渊、战淼落，不论是生是死，都只瞒我一人。”他的语气并没有起伏，
好似讲一件再平常不过的事。可他委实也不需要酝酿什么，有些话他想了千千万万遍，政务缠身时在想，碧海苍林耕作时在想，转居九重天时更在想，不会因这久旱逢甘露一般的欢爱而放下。凤九静静道：你可知那日我看见漫天陨落的星辰，看见结界里你浴血的模样，内心有多恨多悔。我甚至觉得你打好了算盘，要我不曾赶来，余生都将承继太晨的青提仙者，是做你东华帝君，就为了待我日后发现，不得不守那活寡，看着我几般煎熬，生不如死。东华，你好狠的心。身侧的尊神足足一凛，呼吸已不稳。小白。凤九挥开他捂住胸口的手，用自己细软的指描摹那疤痕，每描一遍，帝君便吱一声。他听见一次，同琉璃界相连的小半皮肉便突突的烧，烧得神思泯灭，牵引连心的痛。凤九咧嘴道：你看，你就是想让我生不如死。阿兰惹之梦里噎人的一句话，到你这里变成血淋淋的半颗心，要我带一辈子。若那时我说自戕以正心意，你会否也剖出一条命？那又如何？话毕，视听灵敏的小狐狸破天荒耳鸣了。他感到血液逆流，沿着心脉漫入抚掠帝君胸膛的手，不晓得他已然叫指缝贴着指缝，掌纹贴着掌纹的握住。你是住在东华子府少阳君心尖上的人，便是弯去一颗心，并这一身性命，也不及他昔日伤。你之万一？凤九蓦然抬头，跌进那深邃的眼眸中。饶是东华帝君，此刻亦难逃失态，握着他的手如同不加收敛的菩提往生，愈绞愈紧。东华道：若他不说，你可知这些年他除却逆这天命，于昔日种种确然是悔的。凤九惨兮兮地想，你素来极不说，我又如何感知？那尊神沉沉的吸气，仿佛下定决心一般，用他不曾听过的语气，小心如捧一件至宝，轻敲似恐惊扰池鱼，叹道：那时他不曾尝过情爱里万般苦楚，做了许多自认正道的事。他欺你骗你，却以为保你无忧，到头竟是误了婚期，伤你至深。见到你又放走你，是自诩与你自由，可他既错过婚礼，仍不愿同你和离，至生至死顾着你做他的妻，又如何称得上自由？他苦笑道：倘若没有星光结界你一番剖白，他大约此生不懂得坦诚。稍顿，又有些无奈：小白，这样简单的道理，他用了200年不曾想明白，另赔了近1000年，乃是自食苦果。小狐狸静静听着，一手死死揪着被褥，又似把脑袋垂进他底，只不愿叫他瞧见苦巴巴的泪。可事实上，他更不想见此刻的帝君是何模样。东华帝君自有千人千面，可以是高高在上的尊神，可以是四海沉浮的天地共主，可以是不要脸皮与人斗趣的老神仙，更可以是同他白凤九共品红尘的夫君。然诸相之中，唯独不应是眼前这低声诉说着知悔之苦的男子。他开始恼恨，何故为了输气专挑那些重话？倘若结局如此，他甘愿受尽唬骗，听遍混话，做一只常伴帝君身侧的傻乎乎的小狐狸。毕竟自己不好受，总好过见心上人不好受，那让他心碎。对方却挑起他的恶尖，偏要注视着他，是散眼角晶莹。凤九回应的方式乃是靠近一些，反缠上彼此抹撒的掌。半晌，东华缓缓开口，他说这些并非求你原谅，经年逝去，其实原谅与不原谅已无甚意义。只现如今他尝尽生离的滋味，知晓相思何其苦，便不愿重蹈覆辙。说了许多，不过是忧你情结未解，更不想再耗费1000年于分分合合，对彼此都是折磨。凤九听见阵阵的心跳，有自己的，也有通过琉璃戒毒来的另一人的悸动。那心界亦是华光闪烁，因何耳畔如雷的声响，只待其最后剖白，是以诸般过错，悉数系他一人。你可否看在他知错的份上，莫要再推开他？那时凤九在南自持，如蝴蝶般肆意扑入他怀中。尊神不动声色地搂紧，拂过簇簇青丝，浅吻他的发顶。小狐狸抽哝一声，闷在他颈窝道：我当然不会推开你，因为我知你离不开我，你连语话都想带着我。他红着眼回顾二人千般过往，竟无一日似现在一般坦诚，当真是可笑。不过幸好他们还有现在。凤九轻声说：你说我是住在你心尖上的人，可是帝君
你又何尝不是白凤九生生世世认定的夫君？夫妻同体，是生是死都应在一处，怎能有福同享？有难却留一人担当。他抬起头，直视那尊神动容的样子，语气郑重又带着些娇。帝君，你的小白空有颗全情爱护你的心，可他确然是笨了些，受了骗亦不曾弃你，怨你。然清秋的白凤九不只是小白，纵使他在执着，在深爱，却也可一朝绝情，做得出任性而混账的事。帝君，你又怎能欺他瞒他，促使他对你犯下如此大错？东华打断道：小白，本君不是告于你，过往种种皆系我意。凤九捂住他嘴，直勾勾瞪了去。酿成今日之果，帝君真以为只你一人有错？我佛理学得再差，也知有果必宿因，这情爱之因须得是两个人种下。他感觉身畔落下的注视愈见灼热，发间穿埋的纸业已微全，最终换作一番深沉的吐纳，自尊神唇瓣飘至他面颊，熏醉那寸肉。帝君任命一般道：夫人当真今非昔比，为福受教了。适才有头有脸的小狐狸被这声夫人抽空了底气。诚然，帝君唤他夫人没什么不对，可自己一其大言不惭，口不对心，约莫便钻了牛角尖。是以他当时挥离对方的身体，置气一般道：哼，你口口声声唤我夫人，却不愿我承担夫人应负的责任，一力揽去这苦病错。帝君，你这样又何曾是我做你的妻？若嫁于你，便意味着独享清福，那不嫁也罢。说完，一股脑倒向枕边，呼呼蒙了被子。此次他心境有大不同，先前一番倾诉，自己是愈说愈不忍，如今乃是愈言愈冒火。若不给帝君一个教训，凭其颠倒黑白的本事，他就算事事占理，亦被哄得满心惭愧。然他一时半刻仍不见对方作为，想来未曾重视，这无名火遂朝着另一方向烧去。这厢小狐狸牙根生恨，不察背脊蓦然抵进一处热源，直待纤腰扣上铁链似的臂，他方感到四体受制，已难动弹。再然后，一个湿漉漉的吻附在耳间，混入一声低笑。夫人这是打算吃抹干净后溜之大吉，既占了人家身子，如何不负责到底？谁占了谁的身子？小狐狸暗骂他无耻，又哪耐地动了动。狐儿本就敏感，那尊神更铁了心一般撩拨他耳廓，为的便是逼迫人就范。自己越躲，腰系箍得越紧。帝君用惯常糊弄他的腔调道：你我姓名可仍在姻缘簿子上，不认这夫妻恐不行。莫非为福叫的不好听？那便多叫几声夫人、夫人、娘子。凤九委实怕他口不择言，翻身欲喝止，未料此举正中其下怀。他只消动弹，上手的唇碎滑至耳垂，全数含住。这一含，小狐狸当即呻吟出声，骨头都要酥了。对方不依不饶，连带背中的手一爬向胸侧，按时般揉捏着。依这架势，免不了后续擦枪走火。凤九一见情动，恨不能立刻蹬了被子，然灵台犹存一丝清明，断不叫有心的尊神得逞。等彼此厮磨得狠了，帝君吮了吮那小巧的猪肉，深吸一口气。何况夫人当真不愿让你我那狐狸崽尽早喊上夫君。小狐狸周身一僵，猛地清醒过来。凤九不顾腰痛，一个猛子起身，对上尊神看戏的模样。他忽扇着嘴：你怎么？东华哦了一声：我怎么？可是说错了？当然不是，帝君怎会错呢？小狐狸想，可关于滚滚的事，他从头至尾不曾告于东华，若非此事道破，日后还打算给他一个惊喜。诚然，这所谓惊喜，因自己与人家久别重逢，早丢了干净。思及仍巴巴后在太晨宫的银狐仔，凤九十分愧疚，遂更不敢直视帝君的眼。对方见他两手绞着寿垫，浑身凝成一股麻花，不由多人几分笑。良久，小狐狸嗫嚅道：你是何时知晓的？星光结界、琉璃阁，还是更早？犹豫片刻，声音若似蚊蝇，还是说你沉睡时？东华执起他的手，继而带入怀中。沉睡以前，我确然是不知的。若是知晓，恐怕你我之命另生变数，这死志到底是不敢动了。他坦诚于心，似在消化一遍过往酸辛，面上却勾着笑。
小狐狸自然不知其肚里弯绕，只觉指根处琉璃戒被轻轻调转，一抬眼，多亏了这枚新戒。他恍然了悟，半心琉璃戒，顾名思义，乃是东华帝君半心所化。昔日重林说，即便帝君羽化，这半心亦不会同天罡照一般消失，是以护他生生世世。而何以相护？那时凤九不敢细想，又因分离的1800年四海无恙，他满心待其归期，旁的或伤心或愧疚之事，遂更不愿想。偶尔心界发光发热，自己不过撞见个影。他早应料到，这琉璃戒掺了一缕帝君的元神，元神之力，即便有朝一日消耗殆尽，也是万万年后。似那飞升上仙上神的劫难，足可平安度过。倘遇生死之灾，除非山崩地摧，天地覆灭，世间万物奈他几何？东华徐徐道：如今本君只陷入沉睡，此戒即勾连现世唯一之媒介，作用恰如那第7天的妙华镜，将你所欲所感注入我神识之中。若周遭有异，便可将我从沉睡唤醒。你见它闪烁变温，那是本君渐次恢复，反应愈烈，本君归期愈近。小狐狸沉默良久，不甚灵光的狐狸脑袋却如梭飞转。他想通了许多事，有帝君的话为证，再是这180年竟处处有端倪，怪不得他同滚滚行于灵泉的冰盖子上如履平地，怪不得每每他心神震颤，琉璃戒便应和，怪不得帝君不必入他的梦，因为他从未离开他左右。凤九难耐动容，一时间不知说些什么，遂用软玉般的躯体反搂住身畔的尊神，紧紧搂住，仿佛下一刻二人便会融为一体。他不顾自己周身赤裸，这个怀抱可含万般情绪，或真爱，或感激，或自悔，或释怀，唯独没有燃尽一切的欲念。诚然，他无时不愿与所爱之人欢好，那是八荒路河顶快乐的事。可他何该更喜欢平淡而非寡淡的温存，如同现在一般。倘把沉浸风月比作共历生死，那么享受片刻余温，便似绵延静好之岁月，沧海桑田。爱欲中翻滚的二人听之任之，视若无睹。一场纯粹的相拥，则将驱散万物，令四海八荒尽数湮灭，犹留彼此脉脉含情。凤九感受着对方的心跳，坚定而有力，那便是自己生之所往，爱之归宿。他轻轻说：原来这数百年，你一直陪着我，陪着我们。东华吻向他的发顶，坦然道：我怎堪你负此毒苦？后来凤九以为他10000年经受的寂寞孤凄，较之尊神36万年孑然一身，委实不值一提。帝君总说，未曾遇见他时，仙途漫漫总有的打发，是已不觉得难熬；遇见他以后，须臾分离都是万万浮生，谅是他亦要锥心刺骨。此情昭昭，他白凤九又何其幸运，能在这不自知的每个瞬间及角落的一人全权相护。道什么毒苦，哄他罢了。不过这样一来，帝君岂非对数百年发生的大小事件了若指掌？那他辛辛苦苦准备的那一篓子外加一裤子的话就成。可惜了。东华见他面色一变再变，了然而笑，心界所录，与我更似一场大梦，不甚真切。他轻声道：小白，我想听你讲。他这一求，凤九哪记得什么遗憾哀叹，骄傲都来不及。于是乎，忘形的小狐狸随手招了件袍子，待认清乃是帝君的礼衣后，偷乐着把自己埋进去，小脸使劲蹭向滑腻腻的布料，当然更在躲避某道略嫌弃的眼，兴许嫌弃里还带些刃，恨不能活剥了它。凤九讲起滚滚，心蓦地化成一片，那是他的宝贝，四海八荒独一无二的九尾银狐，是他最爱不，第二爱也不对，总之是他爱进骨子里，愿用性命保护的狐狸崽。他想多夸一夸自家崽子油光水滑的皮毛，还有一头覆雪的银发，为的就是撩拨他钟爱原毛的夫君。连自己见了滚滚的狐身都抱住不撒手，帝君既见不到又摸不着，心里约莫耐人寻味。是以见不到摸不着狐狸崽的尊神逮他这个现成的好一顿欺负，差点擦枪走火，最后不忘对着他验过狐狸毛的小脸挑眉，很漂亮，红的银的都漂亮。凤九直咬舌头，你个江湖，人家靠戒指把什么该看的不该看的都看了，且等日后吸狐狸。远在太晨宫睡晕乎的滚滚梦见他爹爹薅了他太半的毛织成一件挂毯，吓得发了身冷汗。
凤九讲起滚滚的喜好，爱于爱高，或者说是爱他做的一切，讲他拔苗般蹿长的个子，分外衬素雅如天青，品竹月白色的萝卜，讲他的课业，精湛的棋艺，变态的佛理成绩，唏嘘不足1000岁的小仙童背诵经文，活似白胡子老学究。他恨不能从滚滚写出第一笔字的年岁，讲至今日9重天学期考的赋文，以及铜莲三殿下那场惊为天人的变圆，每念一句，每要叹他何该是白家仔的叛徒，不知笑了谁。其实他省略了银虎仔串同他舅舅与青丘各飞禽走兽犯下的混账事。诚然，论混账程度尚不及昔日青丘大魔王一根头发，可诸般到底表明他家仔不是块石头，有像他一样会笑会闹。凤九之认为，欲强调滚滚性子沉稳有担当，欲再透过这小小的身板诉说对另一人的情，这也是他分不出偏爱次序的根，心肝与连接心肝的心头肉哪个重要，剜他的心肝与割他的心肉哪个更痛。可听者晓得，小狐狸的话比挖心扒肝痛多了。他说来说去不过2字，想你。我想你，滚滚那样像你，我便更想，发了疯一样的想见你。凤九见琉璃戒忽哧带闪，瞟一眼尊神超然不动的模样，怯怯地笑了起来。他又钻回那人的臂弯，像在标榜此处乃白凤九专属，呼吸都带着自豪。东华，你说滚滚削谁？先则都是紫莹莹的，初次遇见还照来苍。他半张着嘴，猛然记起金陈苍河出鞘前红光盛放的心界，帝君早就给出答案。东华把玩他的纸，我知道，本君的儿子，这点本事总要有的。他收拢这个拥抱，如同青丘那片蕉林中有开有合的蕉叶，附住破碎树影下一朵含羞的凤羽花。他的声音比动作更轻更柔，极缓极缓道：小白，谢谢你将滚滚生养得这样好。凤九不满哼唧：我才不要你谢。暗道：分明是2人的狐狸仔，说的却像便宜跌白捡来的。可脑中适时蹦出凡间的记忆，他弃了活生生的夫君，一口一个小仙童没有爹爹，自己从未给那人做爹爹的机会，而这番认识机遇折昏了他。小狐狸攒皱披身的白褂子，仍似不够，又拽向尊神耳鬓的垂发，忍痛佯作气势道：与其谢我，不如等你见了狐狸仔后，好生问他想说想做什么。哦，那日滚滚与我买酒许愿，你应也听到了。东华点头，本君自会亲授他剑术。凤九应声，话锋一转，先为他注意禀剑吧。原本滚滚要成我冰藏里记的何须剑，可如今他不至成剑的年岁，木剑又受不住同你一般的气责，即使偶换来苍河，也终是不趁手。对方却道：若他喜欢，便把苍河给了他。凤九腾地坐直，眼瞧着他一本正经，半分不似开玩笑。旁的仙若知晓明剑之祖苍河未来教个将将高过剑身的奶娃娃做冰棍耍，甚至在更远的日子中充当烤架劈柴火，大约吞了舌头挖了眼睛的心都有。那不行，你把苍河给了滚滚，你不就没兵刃了？东华又一次打断他：兵刃没了，再铸便是。凤九似看鬼一样看着尊神：帝君，你知不知你这样子特别像画本里挥霍无度的大财主，滚滚迟早要惯坏的。凡间里财主家的少爷是何货色？纵观商二代、官二代，大多乃纨绔。换财主还是保守地说，他就差将昏君2字贴对方脑门上。东华分外肯定道：本君有这个本钱。凤九翻了白眼，银发尊神又哭笑不得，揣回小狐狸，好哄好求道：小白，这世上有什么是我给不起的？倘若有，便是逝去的应陪伴妻儿的百事，哪怕他用妙华镜回溯时间，终只是镜花水月，量是折颜也无后悔药。我错过这许多年，如今只想为他多做些事，愿他喜乐无忧。何况浮生仙途漫长，我自要拿长长久久的岁月换缺席你2人身侧的千百年。小狐狸听后，没来由4季梵音谷女儿节那夜，帝君叼着甜腻腻的糖狐狸，道尽这4海8荒最动人的情话：想与你治好，想让你快乐。这样简单而纯粹的愿望下，含着一半伤痕累累的心。凤九何尝不懂，他甚至忘了自己从何时便想带帝君去看青丘的星星，如今看星星的人数由2变3，看发展为斋，这一路起伏跌宕，
不变的是全无保留的灼灼爱意。就像帝君用他流露凡间的200年将碧海苍灵修的人气，他亦将平白一张图纸化作亭亭竹楼，耐心盼君归期。他想问帝君于那竹楼是否满意，是否知自己最疼他，未来会有2个人，更多人疼他。可到嘴边，那些问题悉数灰飞烟灭，露出烟云后浅淡又深重的几个字。凤九说：“我也爱你。”